克服了前面7集种种的难题，每一个家都有自己的收藏和独有的收纳方法。来到最后一集，会不会碰到前所未有的挑战？所有问题交给我，让我们一起来加减乘除，烦恼尽除。今年是我们结婚的第18年，结婚至今，我们一直住在这里，度过了人生不同的阶段。3年前迎接了家里的第3个小生命，让我们的生活更美满，但也多了许多甜蜜的负担。希望这一次改造可以让我们一家减掉一些烦恼，让生活多一些幸福的瞬间。正所谓好戏在后头，我觉得制作组不会那么容易放过我们的。我要做好心理准备，我相信这一家呢，应该是不是开玩笑的。让我进去看看，先深呼吸。Hello， 嗨，哎，你好，Angeline 是吗？啊，Malcolm说，哇，一来就用这个来欢迎我。哦，哇，你有看过铁达尼吗？铁达尼有啊，你家就像那个沉船的感觉，有没有？啊，船啊沉了，好，那东西全部乱七八糟，我感觉在水里面漂浮，这样全部都一大堆有的没的东西啊。据我了解，我们有一个孩子17岁，对不对？对，哇，大的。然后就第二个就是几岁啊？13岁，然后最小那个几岁啊？3岁。怪不得，13岁到3岁之间这10年哈，我相信你们最忙的东西就是把自己的家弄乱，对不对？客厅基本上就让人家能够一家团聚，在那边吃饭啊、聊天啊、看电视。我在这里完全没有找到这个空间。我们先从这边开始讲起。吃啊，有的吃啊，把吃的时候我会叫孩子们 clear up，他们就帮忙 clear up。你敢讲这张是你们的饭桌？告诉我你们一家人坐在一起怎么吃饭？通常小孩子哦，都是拿了食物就是进房间，就是最温暖的地方，就是他们的房间。这个叫温暖，真正温暖的感觉是一家大小。很少有一起坐下来吃。你们2公婆呢？我们也是一样啊。这吧，就是自己回房间吃。然后通常是坐比较舒服啊。就你回你房间吃，爸爸可能在这边吃，这样对，可以这样子。这张桌子就让大家真正团聚的时候了。我觉得这个客厅里面哦，饭厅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主角的。哎呦，我现在才看到你们桌子底下有这么多东西了，什么东西来的？我的衣服还有孩子的学校的衣服是不要的。对，有些是大哥的，说他传下来的小孩子。然后现在是准备给老4的是吗？老3，老4可能还会有吗？准备给老4的是吗？不要。啊，不要，那放在这边这些是要回收的也是。对。为什么都把它放在下面？很多嘞，我一眼看过去至少都有7、8袋这么多，对吗？全部都是他做的。其实是我收拾的时候就收一边给他去看，因为都不是我的东西嘛。说检查过了没有？从来没有检查过。要检查。对，你懂为什么要检查吗？为什么呢？因为他把好的跟不好的全部都放进去，就我要再慢慢挑咯。那请问过这一关，你大概觉得要几年的时间呢？一辈子。你很忙，改天孩子又有孙，有借口说有孙啊，有曾孙啊，大家都永远都不用做，是不是？有可能。很厉害。其实他们家的客厅的面积不是很大嘞，却摆了那么一张大张的饭桌嘞，隔壁还有一张这么大张的书桌，为什么？我的2儿子本来是在用这张桌子，他很喜欢用这个桌子。好了，后来？后来也是慢慢遭殃。真的是遭殃。下面摆一堆玩具，脚都放不进去，又没有椅子，就算有椅子，桌面上也没有位置给你做功课，所以小孩子不会想要在这里做是正常的嘛。太浪费了。对。来这个重复，每一家都有这个问题，就是这张沙发。来，过来看一下为什么有这个问题。为什么这么多衣服摆在沙发？沙发是给人家做的。也没有，这些是因为清洁的衣服，因为洗的衣服我一定要放一个地方嘛，不可以放床上，床上是睡觉，所以我就拿这边就这样倒了，我就收拾我的，然后我就讲 OK， 孩子们去收拾你们的了，就这样。这个多少天了？没有，这一两天而已。哇，你们一天1-2天。爸爸讲变话，老实，一直都在这边，你都不要。我的衣服就没有了，你们的衣服就每次在这边啦。真的吗？要不要看一下？来，这是你的。为什么不要拿了就折好它，就放在该有的地方？沙发是给人家坐。对我不公平嘛，因为我洗衣服，我晾衣服，我收衣服，然后我还要折衣服，就是我不是很忙，所以我就会叫他们，来收衣服。
就是这样。但是问题是他们也不收。有啦，会啦，有时候他叫多几次，他就会收。你收吗？我也是有收啊。这个他们家事我不知道哈。然后反正这个厨算是整个家里面有分类了而且它有摆同一个 size 在一起啊。我摆的。哦，你摆的又要拿功劳哈。好的都是爸爸的，不好都是妈妈，是不是？老师谁分类的？真的是他下面是我的，上面是他的，这2层。哎，这样我感觉上到目前为止，从进门到现在，我觉得真正会打扫的是爸爸。哎，真的，你有清理的？你在家里唯一的家务是什么？没有啦，他有啦。对，我知道。如果是你做家务的话，你会做什么家务？给你做的话，洗衣服、抹地。你很厉害，学抹地，因为你地上根本没什么机会看到你的地上。抹地其实很困难的，因为我一回到家，我又看到 stain 所以我需要用那个布用力的擦，所以流很多汗你抹地最多2分钟搞定了，因为全部都没有了吗？没地方给好了。选最简单。洗衣服也很简单啊，丢进洗衣机，很厉害。哎，妈妈，你刚才说她有做家务，你做什么家务？你跟我讲。我也是抹地。你们就是做一些表面的东西。他用干的，我就是湿。就是你弄湿以后，老婆才来把它抹干了。不一样时间啊，我们做这个。对，不一样时间。还有这样子做哇！你们家里打扫的太简单了。如果你们有请 helper 的话，我相信他没什么事情做的。然后 OK， 这边10箱东西应该收纳的非常的好，因为都很整齐、很漂亮嘛，对不对？我们随便抽签就拿这个来看看这是什么东西。忘记了。来，我就是要考你，跟我讲里面是什么东西。OK， 这是应该是那些圣诞节用的东西。我不觉得是咯。我不是。是你的包包是吗？这个什么 handbag？也是玩具。这个是玩具啊，有女孩子用这个。这个是我的。你的儿子玩这个？不是。你不要打开来。有玩具，你看真的玩具，你看玩具啊。好，这些是玩具，好，爸爸你不要紧张，你怕我 check 到东西，不要担心我会 check 到一些东西。哇，这个猜空了。你都会讲是空。哎呦，为什么浪费？如果真的要收纳的话，这个就是很浪费的一个空间了。哇，为什么上面这么多那些礼物纸啊？你们是圣诞老人啊，整天送东西给别人啊？为什么这么多？因为是我收的。为什么你收呢？反正那个shopping mall 给我们就拿咯。这些给我的那个收纳达人看到，他一定会帮你取舍至少88千不见掉。你可以接受吗？可以。我相信你们2夫妻肯定是我们8频道的忠实观众，要不然你们不可能看到我们打广告然后爸爸写信来叫我们帮忙嘛，对不对？对。那想请问你们打开电视的时候，你们全家是这样排站在这边这样看电视的吗？他是在房间看。因为之前他买这家电视机的时候买大送小，那小的就放在房间，但我们大多数也是在房间休息看电视啊。所以这个电视是会摆美的，有时候也是有看，很少。那有时有看的时候，请问你们怎么看？我想好奇是你们坐那里坐沙发呀，只是就是离开咯，就把衣服暂时丢去一边，然后再看完再丢回来。对，厉害。然后跟这边的做法是，哇，你们谁是空中少爷小姐啊？这么多摆在客厅真的是很不雅观的，为什么不要收在？我也是这样认为，不雅观。可是我先生把它摆出来，因为这边它的高度刚刚好可以放那个行李箱，人要出国就全部拿出来这边摆设。在这边摆设，哇，你这个很多地方真的然后这些是你们一家大小坐在一起玩游戏的？以前还有啦，现在很少。还需要留下来吗？你觉得？有一些需要留下来，有些有玩的啦。基本上这个家呢，集合前面7集该有的东西都在里面，什么东西都有。所以辛苦人不是我，是你啊，珊，祝你好运了。这间家在我看来呢，就是应有尽有的游乐场。这间家什么东西都有，就是没有空间。所以今天一样，我带来2位专家来帮他们加减乘除。我是欧阳浩山。取舍之所以困难，是因为我们习惯把情感寄托在物品上，总是不肯放弃。我是 Steven。好的设计应该以人为本，依照顾客的生活方式，打造最适合他们的家。来，进来，怎么样？
我们基本上走进来的位置都没有哎。啊，妈妈来，慢慢观赏一下啊。我觉得整体上看起来很乱，家具上都是摆满了杂物，零零散散的，尤其是小孩子的玩具，都是没有一个很明确的功能分区的位置。你呢，珊？哦，这个后一集哦。这里根本没有活动的空间呢。哇，放眼看过去，几乎全部都是小孩的东西耶。如果只有一个小孩在用的话，数量真的有点惊人。OK， 基本上我觉得这个客厅的一个小小的问题，就是它窗户只有一个小小窗户在这边的，所以它光线其实不是很足哦。对，而且我觉得他们选错了灯，他们这种灯呢，它很难照亮整个客厅。它可能只是在局部这样子，但是整间的话就不够，所以可能当初我们选择错，没关系，交给你啦，让这个客厅发光发亮 ，OK？ 可以，好，来。但是我看到那边有一个钢琴啊，所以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嘛。这台钢琴，我想问 Angeline 要不要保留？这台钢琴是我的，我会想要保留它。你多久没有弹了？怎么弹？这么多东西在边。把这台钢琴留下来，应该没有太大问题吧 ？OK， 其实问题不大，好好规划那个位置的话，其实这个钢琴可以为我设计加分。哦 ，OK， 那很好啊。我还发现上面有一排的玩偶，这些是我的几年来的收藏，是几十年了哦。真的是很久了，对。小时候到现在，把很多灰尘，说我希望有一个摆设可以盖住，它才没有这么多灰尘。可以，可以啊，确定啊？可以 ，OK， 交给你。要让这个客厅呢有个新的面貌，一定要懂得怎么样分类，还有取舍，就要请我们的珊来教你们什么是取舍。来，你说。第一个步骤哦，要决定说这个整个客厅的功能是什么。吃饭 ，OK，吃饭，哇，很爽快嘞。很好，吃饭，玩耍，好玩耍，还有呢？还有呢？看电视，娱乐。好。所以我们现在要开始喽，因为这个活动空间有限啦，所以我们要先叫小帮手帮我们把这个餐桌挪走。多点位置可以教你们怎么做分类，好不好？对。哇，把桌子移开了之后，内有乾坤呢。宝物。我们讲过，这个客厅是拿来做什么的？吃饭、玩耍跟娱乐。啊 ，OK。然后你看一下这个整个客厅哈。什么东西是不属于这3个功能的？衣服啊，你讲的哈啊 ，OK， 这边有2个大箱子哈，我们把所有的衣服全部集中在这边，看一下到底衣服有多少。哦呦，衣服就那么多了，不够放哎，真的不够。那边还有哎，啊，都是衣服，还有啊，这边，哇，你们衣服多到离谱哎，哇，这边还有哎，哇，现在到底什么状况啊？我们之前去过很多家，都是有这个问题，就是衣服摆客厅，但是你们是多到离谱，这边可以开2手店的卖衣服的店，是不是？都是要的吗？我是就是还没有分类好。还没有分类呢，这个怎么做这么多？我怎么分类？单单这个可以分整个早上啊，那现在怎么办？这些衣服属于客厅吗？不是哦，不是客厅的哈，所以我们这些都一定要把它挪走。这些应该全部把它放进房间，你们自己想办法分类，然后把它放在衣橱或小孩子的房间，对不对？对，还好。我们要分类的还有很多嘞，汉维。对，来，小帮手帮忙，来把这些衣服都放进房间。你们看，把那些衣服全部清理过后，你看你客厅的空间有多大了？我跟你说，你孩子回来一定开心。之前呢，在那些corner玩那个车，你玩玩。现在在里面骑脚车玩roller coaster都可以，多开心，对不对？好，是的。好，珊，我们接下来处理是哪一些东西？第2件我们看到最多的是什么？自己讲。玩具，玩具。而且这些玩具我发现一个很有趣的一点，就是这个玩具是几岁要玩的？2、3岁啊。2、3岁的我们先放这边，然后这个是1、2岁，这个1、2岁了，还有这个7岁以上。现在最小的孩子是几岁？3岁。3岁，所以他会玩到7岁到9岁的东西吗？还没。可是如果你把7岁到9岁的东西也占据到空间里面，
那你其他的孩子还有你们的娱乐空间就没有掉了，对吗？完全被剥夺掉了，对然后客厅用途没有在了，对不对？没有意义了，对不对？客厅应该是个流动的空间，不是一个储藏空间，不是给你储藏1岁还有9岁小孩子玩的东西，是好吗？好所以我们现在分头把玩具全部集中在一起好，以年龄岁数来分。我一看就知道这些是1岁的时候用的了。你们喜欢买大样的玩具的哦，也是人家送的，就那时候满月时候啊。叫他们送红包就好了吗？离谱了，你看还有这样大的这个盆呢。玩沙的，我刚才还想说，哎呀，衣服收完了应该是没，有松一口气了，玩具一点点而已，竟然这么多啊！而且哈，我跟你讲，这边1半以上都不是在年龄层里面的。先从这一块，就是我现在身上这些都是1岁到2岁的，还要吗？有一些部分可能是要，因为他还在玩。那个3岁还有玩，他2岁可是他在这里已经有那么多可以玩，他不玩这些东西，他还是玩那个3岁以下的东西。其实我可以感觉妈妈真的是没有意思要把它取舍了。不是一部分啊，像车子，但是他在玩，然后，比如说像这些也会，就是有时候他会玩沙啦，玩水。我明白，因为你选的都是比较大样的车子啦，这些啦，你看讲这辆车啦，都是属于大样，所以他真的确定都在玩吗？而且讲真的，因为有一些大的就不玩了，好像那个是这些当然啦，这些不用说了。对。像这个这样子讲真的，如果留在客厅的话，之前的客厅怎么可能有地方给他这玩？个他可能出去游乐，可能我们就这样子说吧。当他已经到4岁的时候，嗯这个车子我们就可以把它送走了。对，是好吗？每一个年龄层你都要有一个阶段性的说，到哪一个岁数为止，我们就把以前不再用的东西全部都送走，不然你这样子堆积下去哦，是没完没了的。那我们现在是要做取舍吗？要我们先从这边开始。对，不要，好，这个也不要。这个也不要，好，来，这个呢？不要，这个我要这个你要做我要什么东西来的车子，你看有车子他喜欢。 ？OK，不要的，不要的。他刚买的。这个刚买的，这个 OK， 好，要的不要动，这2样。不要。哎呦，这是我朋友送给我的，这些这个很好玩，我要。你要还是我发现你们留了，不是给孩子玩的，这2个我要，这个我的，这个我喜欢。明明说好这些玩具是要留给自己孩子的吗？但是说到一半，2夫妻也抢着要自己的玩具了，哇，真的是离谱。现在就是这些大人跟小孩子都可以一起共享天伦之乐的一些游戏，我觉得这些反而可以全部保留下来了。对了，可是我还是要跟你们讲一句哦，空间是有限的。对，那这些你要放去哪里？要放去 Store room。啊，对，或者是你可以选一些，比如是3个、4个常玩的，我们就可以拿了4、5个这样摆在客厅。可是不是整2箱哦。 4、5个了。对。好了，剩下这一堆布娃娃，你觉得孩子会玩这些吗？还是你自己会抱着睡觉？你要留给谁？这个是我的大儿子的帽子来，，直接丢可以吗？爸爸决定还是妈妈决定？丢。哎，这个不要这样啊，你把我的头吃掉。这个是枕头睡觉的吗？你哪里用这个睡觉？丢。等一下你那个玩具我跟你丢，你才知道。这个妈妈。丢。看 baby 到现在。这个哎呦，丢。丢。哎呦。丢。哎，这个肮脏了。对，这个不脏嘞。哎，这个我要，sorry。啊，你要终于有东西要啊。这个不要啊，这个。他收了1个，你收了多少个？OK，完了。这是马呢？这马要。我是会哭啦，我是怕我儿子会哭，人家他的东西，我们见得是不要的，可能他要。我说你上他在找那个东西的话，可是你看一下这边有多少玩具，你可以 distract 他了。那你就做决定吧，啊。Angeline， 你真的会 set 吗？已经 set 了。为什么？因为不知道有没有丢错东西。我的毛灯下面
这个他很喜欢对他的洋娃娃在里面。你要拿去哪里？我要拿去。你要拿去哪里？刚才我就是看到他有一个 bus 哦，是属于他的。谁的？刚才要。掉了啦，拿掉了，掉了啦，算了啦。你要看一下里面有送很多这个是那个我车的退啊，我是在剪这个而已啊。 OK 啦，虽然整个过程呢，妈妈是很挣扎的，我看得出，爸爸是比较爽快一点，但是至少妈妈还是踏出一步啊，把一些真的不需要的捐给了其他小朋友，剩下就这一堆。但这一堆里面，珊也讲的对，不是全部都是要放在客厅的。对，就是年龄大的一些东西就要把它放在储藏室里面。等我们回来的时候，就可以把适当年龄的玩具放回去。好，OK， 好，这些就交给你们了哈一言为。定。有人把东西呢清出去以后，才发现到这边哎还有橱嘞。对，知道橱里面有什么东西吗？这是照片的东西。哎，照片我就喜欢看的，因为我觉得照片可以勾起很多回忆，很感人的嘞。美女，第一张不要关，第一张打，你不是吗？第一张打开来看的哦。啊，哇，那时候很年轻哎。那时候哎，这个是爸爸，哇，这么英俊嘞，那是我们潇洒拍拖的嘞时，候啊哎，其实现在虽然是18年后，但是两个还是帅哥美女，啊，真的不同的感觉啊，真的啊，哇。可是这些回忆都被埋没了，很可惜。这是什么的？这是什么哎，这很特别，很漂亮。哇，很重啊我很喜欢的。什么东西？你看来看哦。哇，都黄了。打开看看。哦，没有丢。都泛老大、黄了。老二、老三都有做。这个是你的第二个孩子的这是，第二，对呀。就从 baby 开始慢慢长大。慢慢长大喽。这个是他啊，这这是你呀。的时候。哦，然后这个是他，哎，很漂亮，拍得很漂亮，哎，很好看的。你看，你把这些这么漂亮的照片哦藏在里面哦，把它摆这些这些恐龙的脸在那边。爸啦，难看的东西就摆出来，好看东西都收起来。也不是难看，我请你放多点孩子照片，这些哦放在里面好不好？可以吗？考虑一下啦。哇，如果不是因为我们来帮他整理这个客厅啊，这些照片不知道藏在这抽屉里面多久。就仔细想想，如果他们一家大小能时不时的翻开照片啊，说一说，聊一聊，说不定这是能够促进亲子关系的其中一个好方法。在收拾的过程当中，我发觉 Angeline 跟 Malcolm 都有自己的想法。我知道了，我要看我要多少。不要，哎，你不要这样子，非 pattern 我要一不起啊要。，这个没有机会做 iCraft 的啦。你收多几年还是一样的。客厅是一个共享的空间，所以大家有共识的时候，才能把它收拾得更好。不用了，worksheet 做过了就我知道。 You must overcome all this 嘞，it's not good 嘞，keep 嘞，it's not good。这些都是你放不下的，你要对自己要承认的。没有什么啦，我不知道你在讲什么。你不要觉得可惜。绝对不会回来看的，这只是他们写过的东西而已。首先我问你，他们哪里会去看？你会去看吗？我们是加减乘除啊，我们不是除啊，对不对？这样这么多东西做，你还会去翻去看吗？你可以告诉我为什么你要收这个？这个是补习的作业，可是那个是 P3 哎，他现在已经在 Set 1了，对吗？因为有一些老师写的鼓励的话在里面，我喜欢给他们看。好像老师写过一些好鼓励的东西了，我喜欢给他们看。是给你看还是给他们看？我觉得是给他们看啊，是给他们看，我是翻出来给他们看，真的。怎么样？你们在说什么？啊？为什么你哭？我是喝一口水，你回来就哭了。他就是讲不舍得喽不，舍得什么东西？这些都是小时候的功课哎。为什么你不舍得把你老大的这些以前做过的功课全部丢掉好的回味哦。 ？OK，爸爸，你先说为什么你老大的功课觉得不需要留下来，原因在哪里？自己的功课有时都没有温习，哪里可能会去翻开以前的功课？
那我们这么忙要做家务，那你可能会去翻开来看。他是哪里可能？我是觉得可能哦，因为觉得可能啊。哦，所以你觉得你的老大可能会翻开来看？Angeline，冷静想想，是你不舍得，还是你觉得你儿子不舍得？不是我不会丢，但是那些都是烂纸，我都知道都是烂纸。所以我是说，有些他们是老师有写一些字啊，给他们鼓励的东明白西。，就好像这些想法创新，希望能够更使用名人名好词好句。OK 了，我明白。其实呢，我觉得这些真的是可以留下来的，因为我小时候完全都没有这些东西。我老师只是讲说很差，啊，好好的想想反省一下。但没有很笨，真的，哎，我拿过0分的哈，我不开玩笑的，我这拿0分完全空白，不能写什么了。所以我现在完全了解 Angeline 的心情了，跟照片的作用是一样的。我一时之间也是看不了这个多啊。对了，就是一时间这么快要马上做出决定，其实不容易，这些都是有感情，我绝对明白。如果真的要收的话，那要适量的收，而且要收在一个可以看到的地方。然后如果你收了很多，就没有意义了嘛，对吗？对。我发现 Angeline 还没有做好取舍的准备，希望在这几天之内，她可以把功课做好，加油哦！ OK，Malcolm， 你知道啊，过几天你家就要大装修了，对不对？对。在这个期间呢，你有什么重要东西要我们帮你保管的吗？我看就是这些相框。对，因为它是玻璃的嘛，而且如果不小心弄坏的话就完蛋了，对不对？跟你讲，现在我找了一个很好的地方，帮你好好保管这些东西，在装修过程中呢，不会因为这样子找不到。而且这个服务非常方便的，你把贵重的东西收好以后呢，打一个电话给他们，他们就来你家帮你拿过去了。 OK， 拜拜 ，Thank you，Bye，See you，Thank you。七早八早送完孩子就要开始自己动手了。这里还有一些相片，收拾的一个部分就是很多灰尘，所以这个纸巾很重要。海威箱子多大？ 放了这些照片进去，几乎已经满了。他们现有的东西已经远远超过客厅所能容纳的数量。经过初步的筛选后，我依据面积估算出，他们最多可以保留40个小箱子的物品放在客厅。 Steven 啊，你会给他们客厅做出怎么样的设计啊？我打算以现代风来设计他们的客厅。现代风为什么这个风格呢？因为这个风格比较适合 Malcolm 和 Angeline 这种年轻的夫妇。然后它的设计呢，也不会太过复杂。其实我赞成的，但客厅的东西是多的离谱的。这越简单的设计呢，就不会显得很复杂。对。那颜色方面你怎么配搭呢？ 我会以白色和灰色为主，然后再加上一些木纹的设计，让整个客厅比较有生气的感觉。哎，真的看起来很舒服了。我相信他们两夫妻一定很喜欢的。对。收拾这间客厅绝对是一项很艰难的任务。Angeline 和 Malcolm 成功地踏出这一步，完成了收拾的工作，让我们团队可以如期动工。 究竟这间客厅经过这次的改造，会有什么意想不到的变化呢？我觉得这整间家就不像以前那个家了，好像全新的家，搬了新家的感觉。我现在看他们的感受怎么样啊？好了吗？好了，好，请进啊。Hello，请进，请进。来。哇，怎么样？哇，好大的分别。喜欢吗？当然是喜欢啦。喜欢它的灯光，喜欢它的 TV 孔数，还有很多橱，应该是可以隐藏我们东西呀，把灰尘盖住了。我就喜欢这一点了。这个是现代风的设计，然后颜色方面呢，它会用白色、灰色为主。
木纹的设计也是会加入在里面，让整个客厅比较温馨、比较温暖的感觉。我不懂你们感受，但是对我来讲呢，我觉得这个风格我觉得是最舒服的，而且可以看很久很多年都不会腻的。那灯光方面，你这样的设计是什么作用？因为它原本的窗口是很小，在一边，所以我加入很多不一样的灯光，来照亮它整个客厅。如果你选择性开发，那个客厅的感觉就不一样了。哦，你要不要柔和？它不用开完全部灯嘛。哦，开这个 downlight 还是那些 LED light 就很舒服了，对不对？然后这格局方面为什么这样大胆啊？把钢琴摆在这边，一进门就看到，然后颜色也不一样，为什么这样做呢？这个特别的这个2个设计，是因为要隔开2个不同的区域 ，OK， 所以这个是走进来的那一种感觉。一反过来的话，又是另外一个明亮的设计。然后那个 corner 你做什么？那个角落 corner 是给小孩子玩的地方，哦，所以不会影响到看电视啊，他会在前面挡着。哦，当初我记得他们两夫妻有要求说要给小孩子一个玩乐空间，所以你有把那个空间留给那小孩子。哎 ，Steve， 我觉得你真的把主人的要求啊全部听在耳朵里面去了，因为你设计很多这个橱柜给他们，这么难推吗？不会，我是演的 ，OK。哎，很好哎，怎么样？我喜欢。这个是为他们特别设计的，所以它每个隔层可以调，然后可以放他们的玩具啊，什么东西。真的是从那边到这边，整幅墙都可以放东西了。对。然后再加上这一边，对吗？对。好，但为什么这边上面没有呢？这个我会局部留空，是因为如果这边有出了，那边又有出的话，会太挤，会太压迫感。哦，明白你讲什么。是啦，电视机我要买更大。哦 ，OK， 到时候对。而且我觉得那个橱也是很特别，因为你做一半是遮盖的，一半是开放式的。display。我第一个感觉是老公会抢那个位置，对不对？那个位置就特别给他的。是啊，它可以摆放你的收藏品，对不对？我比较好奇的是，在那个钢琴后面那个橱是什么？是一个橱来的吗？对，那个是有上下橱的。是吗？可以过去看看吗？可以看。我这里还做橱柜，是因为你看这里是什么？房门，对不对？这里有一点隐私啊，不会对着那个大门这样子。而且我觉得你这边中间隔开了一个玻璃好哎。对，这个是因为不要让这里太那个压迫感。对，而且就算听到门铃啊，谁看打开门之后谁来了什么这样子，对，可以看得到，我觉得很好的。还有呢？还有来我们看这个餐桌。这个木纹呢，还特别选的很搭配这个我们现在的设计，大小呢也很适合你们的一家人。还有我喜欢那个板凳，对，那个板凳也跟以前一样，对不对？喜欢多点人坐，或不然就可以躺下来。OK 了，既然讲这么喜欢现在沙发那么舒服啊，饭桌也那么实际只有个要求，不要再晒衣服在下面。插在橱柜。现在呢，要教大家怎么去处理好出门之前要用的纸巾。平时我们出门的时候都要拿纸巾，对吗？那通常在超市买回来的纸巾都是一大包，然后要拿纸巾的时候就随手开了，然后把一包拿出来，其余的纸巾呢就是这样子放在扔进去。对，那现在要教一个更好的方法，就是每一次叫开心的一包的时候，我们先把所有的纸巾先拿出来，然后直立式的放在收纳盒里面。如果叠着放的话，很占空间，看到了没有？有很大的不同哦，对吗？大小都可以吗？对，大小的都可以。都是把它分开放在一起如果有湿纸巾的话，那湿纸巾我们可以放在另外一个盒子里。因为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为什么是这样放？不是这样放，因为你看它占的面积比较大，对吗？如果我这样摆放的话，它占面积就比较少，所以我们这里还可以另外放多点纸巾。好，所以这里纸巾也是一样，我们可以再转个90度，OK， 就腾出很多空位了啦，对吗？所以收纳是有技巧的。那这些包包呢，待会我们再去橱柜的时候，我们可以再放。好，现在就是袜子，全部丢进去吗？那现在我们要怎么去收纳才很方便呢？因为你看现在全部都是掺杂不一样的袜子，不容易找回一对对。
我们这样翻开这一袋就好要了。怎么找？白白全部都白白色的。可能其中一只都不见了，他还不知道。对。所 OK，以现在我们就是要找出同一对的袜子，然后把它放在同样的对的袜子。收纳盒里面。可是要怎么折呢？以前你是怎么折的？以还是前呢，没有折，没有折，有啦，是这样咯。很多人都这样折的。就变成立球了，对吗？球对啊。所以现在就要教大家怎么折袜子。先把它弄成正面，然后把 angle 的部分把它折进来，然后打开，塞进去，哦。然后把它按平。你看我跟你的 package 是不是有一点不同？比较薄。而且呢，我们摆放的位置要很清楚，不是这样摆。如果你这样摆的话，他拿的时候这个就跑出来了。所以我们摆放的时候，我们要把这个折的地方，这样子放。所以每一个人都有一个箱子，那不会说混淆。还有一个窍门，还有啊，就是你们进门的时候，不是会把袜子脱掉？对，我们可以在橱子里面放一个空的。空的，对，然后直接脱了放在里面就是了。不错，就把那袜子、肮脏的袜子全部丢进去，然后妈妈就可以拿去洗衣机洗了，这方法很好啊。对，所以我们现在折一下所有的袜子，好，之后就可以把它放进鞋柜里面。可是这个是短的，没有那个，还是一样啊这样，那还是这样子折，还是这样，也是可以折得到。对啊，还是可以折得到。3层。哎，只是很好奇，为什么这样多袜子啊？我3双了耶。 3双袜子。对呀，每天就算洗了再穿嘛。以前是跑步鞋，有些出门的。因为可能我的袜子都穿在鞋子里面，完全看不到，所以就不管它，就是黑色。可能小孩子比较多啦。小孩子上学的，每天都穿的。哦，终于做完了。做完了之后，我们可以把这些篮子全部放在门边的橱柜。 要根据家人的高矮来放。那家庭成员最矮的是谁？老三。老三呢，所以就把他的包包全部都放在下面，让他自己可以拿得到。刚刚好。来，老三的袜子就放这里，好吗？然后接下来老二二的，这个是我的，就放最高。这可能就是老大的。然后纸巾呢，我们可以就是放这里，然后这里可以放就是肮脏的袜子。所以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格子哦，就不会混乱了。是，但我发现中间的那个空位，我该放些什么东西，对吗？利用它。口袋里还有什么？口袋里还有皮包，还有锁匙，对，都可以放在中间，也是可以找一个盒子来装。真的吗？啊，我有点怀疑了。之前这么一堆3年的玩具，现在剩这么少而已。这些是主要他喜欢玩的。哦。现在已经筛选过了。哦，那好，这是平时都会多玩的，所以要把它摆客厅，不要摆房间，是吗？哦 ，OK。设计师帮你做的这整面橱，不是只是拿来放小孩子的东西哦，我们要把它区隔开来。那家里的每一个成员都有自己的储藏空间。 所以，我们下面这3个都可以拿来放老三的东西，然后中间这2个可以放其他的小孩子的东西，然后最高才是放你们的东西，好吧？那老三的东西如果他不够放，他要占据各个的地方呢，怎么办？可以吗？不可以。可以，我们讲8双。其实是不可以的，因为这样我们才知道老三的东西太多了，我们要筛选他的玩具或者是他的书本。好，那我们会把最大体积的玩具放在这里底层。还有最后一样大样的就是那个地毯，来，你可以把它夹在其他的玩具中间，这样子就不会太占位置了。好吗？接下来做的就是跟车子有关的东西。这些轨道呢，体积都很大，对吗？而且量很多，所以我们拿一些比较大的透明盒子。为什么一定要是透明的？所以看得到里面装的是什么啊？对，他就不用自己去翻找嘛。
由于小孩的玩具比较占位的缘故，所以目前可以让最小的孩子占用较多的空间。可是当他长大后，就必须调整空间的比例，平均分配给每一个家庭成员。这个积木是已经整箱都在里面了，我们还需要再分类吗？不用吧？我们可以放在一个透明的，哦，而且看起来彩色的，很漂亮，很漂亮吧？掉了又掉了。谢谢。所以你看起来多有趣，小孩子玩了也是很开心，对吗？是，肯定的。我看了都想玩，好像糖果这样。我看到等一下回到家看到你很开心的，然后突然间就有新的玩具哦。现在小孩子玩具我们处理好了，现在我们处理什么呢？我们要做书本，小孩子书本。是他们很多书本哈。对。来，我们书本拿过来。我们这套书本哦，我就头晕的嘞。为什么呢？有中文的啦、英文啦、有科学啦、数学啦，有大的啦、小的，我都不懂怎样分类，怎么做，所以拜托你了，教我们怎么做。好，现在我们要分就是英文跟华文书。OK。可是有一个诀窍哦，你看到这种有不一样的纸皮嘛？哦，这个比较硬的。这个是硬皮书，然后这个是软皮书。软皮书的话，如果我们直接放，它会倒啊，因为它没有这样子的垫底嘛。所以软皮书的话，我们就是用这一种间隔，然后把软皮书这样子放，然后硬皮书的话，我们就铁架，用这种铁架，就行了。明白。那我们可以先把华文书放一放，华文书的，好嘛，所以我们要高到低来放。那英文书我们可以放下面那一格。下面那一格，好，那一样啊，我就把那最大本的交给你。这边都是属于老三的书本了，对不对？这边是老大跟老二是吗？就高一点哦。高一点，因为他们长得比较高，对吗？来，我们来。好了，虽然您处理了你家里的老大、老二、老三的东西，其实你家里呢还有一个长不大老公哈，哇，很有童真啊！现在我们处理你的摆设品好不好？哎，这一项，哎，说真的，如果会让人家知道我们还有一只孩子的东西，原来是爸爸的。这些呢，因为之前答应过你要把它摆设到让大家看到的地方，这个呢就是设计师特地设计给你的。好了，你要怎么摆？可是有一点呢，就是这里公仔很多嘛，是。如果全部都摆出来的话，那你没有办法集中，没有办法说，很好的欣赏，这个公仔是什么嘛？所以呢，我们的诀窍就是每3个月啊，每6个月啊，我们都可以更换出来，那才有新的东西可以看嘛。更换的时候，我们可以把它抹干净，这样才不会堆积很多灰尘。哇，太有气势了！那剩下的东西就要由你们自己来摆放了。技巧已经完全都教了。是的，谢谢你们，加油啊！谢谢。我一直很烦恼。不懂要怎么打理自己的家，现在我的烦恼都解决了，我真的很开心。我的家已经很久没有这么干净了，现在有了新的客厅，我也学会了怎么收纳。我一直希望有一个舒舒服服的客厅，现在这个愿望我已经实现了，我一定会好好的维持的。现在新的客厅保留了小孩子玩乐的空间，也还原了沙发还有餐桌的地方，再加上那么多实际的收纳橱柜，现在终于像个家了。经过了这8集呢，我相信你们跟我一样学到很多整理家里的方法。那第一个步骤呢，就要决定说这整个客厅的功能是拿来做什么。根据一个82法则。80%是我们没有用到的东西，我们日常会用到的东西其实只有20%，你就足够生活跟生存了。这个抽屉有很大的学问哦，因为我开了很多次，我都不懂怎么去收纳。客厅应该是一个流动的空间，不是一个储藏空间。几个 speaker 了，下面还有吗？有，还有。我做完你这集后，我不用继续做运动了。我们这个节目当然是教人家怎么收纳东西啊，舍去一些东西，但不是每一样东西说要丢就丢的。我真的很感动，因为
这是我爸爸唯一的回忆。啊！哎，我鸡皮疙瘩了，你看我毛站起来，什么？其实我们都是小学同学，在马来西亚的时候，这张我觉得收的真的是有价值，很珍贵。40年了，新的感觉，没有想象到会这么漂亮。现在是真的新的开始了，很美。我所想的，他都做得出来。当当！哇！我以为我姓错这30多年以来，我都不会收纳，我真的很惭愧。我没有想过，其实整理东西并不难，只要下定决心，一鼓作气就可以做得到。我会用学到的收纳方法来整顿整个家，从我这里开始做起，把这个家打理好。现在就马上行动，你也可以跟他们一样，有一个很舒适、很干净的家。This place it finally feels like home. This place it finally feels like home. All the love and memories that these walls can hold. This place it finally feels like home.